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东阳红美人二胖。前两天有个客户说想要便宜一点的沙发嘛，然后我们刚好这个月的话也推出了团购活动，像这款沙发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罗汉沙发的，113、123都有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器型。整体看一下，这个像这个沙发的腿是比较弯的，这个用料也是很大的，它这个是11公分，然后这个靠背雕花也是雕的很深的，雕了一个喜上眉梢，然后还有那个牡丹花，这个雕花很清晰的，很漂亮的。像这一套是123的，像这款沙发占地面积113，就是113的话就是3.5米乘以113，3.5米乘以1.6米，大概差不多。如果是123的话，3.5米乘以2.2米，差不多。像这个款式，我们现在有做团购活动嘛，因为大家一起来订的话，价格的话，成本的话，我们批量的去做，这个成本也下来了。看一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器型啊，这平梯跟一般的沙发一样，都是有2个抽屉嘛。然后扶手这个用料也是很大的，来看一下。需要给大家强调的一点就是，这款沙发的话，像这个座身的话，要比一般的沙发要稍微大一点的，像一般的是58、59，这个的话有63的。像这款沙发的话，一般商品房、客厅基本上能放得下的呀。好，有喜欢这个款式的，就想了解具体价格的，欢迎私信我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